欢迎收看大二女大学生的日常吴老哥。Hello， 今天走的是一个看着不太聪明、不太温柔的一个风格。这个短发，这个欧包的脚劲比较大。现在每天的快乐就是重口配着奶茶，虽然很快乐，但是吃完之后一张嘴的味道，别人闻到了那叫一个酸爽。关键是自己感受不到，但是真的会让别人对你距离产生美。所以漱口水咱真的能用就用上吧，一直在用的这个白皙漱口水真的很推，也没剩几条了。它里面的糖苷酶其实就是糖嗓酶解掉嘴巴里那些导致嘴臭的糖分，嘴巴里面想有味道都很难，所以又回购了他们家这种瓶装的。最喜欢的蜂蜜味超级好闻，嘴里都是那种清甜的蜂蜜果香，能让嘴巴舒服好久。出门的时候在包包里放几个条装的，吃完重口味的时候用一条非常方便。先买了一个黑色的防晒护手，跟我今天的这一身比较搭。上次在实体店买的那就这样就不怕晒伤了。再问舍友我奇不奇怪，今天又吃这个意面真的挺好吃的。在学校里除了吃饭就是睡觉，出门去快递，快递吃完了现在来吃饭了。今天我们西餐厅没有营业，然后明天过来吧。啊，明天就正常了。好的好的。好不容易想吃披萨的时候没有，来吃鸡排饭。鸡排饭在这吃，这个量超级多。因为什么？又是一个防晒口罩，但是这个跟上次的不一样，牌子不一样。猜猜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一个防晒面，这是不是有点夸张？骑电动车的时候就不用怕晒黑了。这是一个手机壳，还挺好看的。买的梳子终于到了，之前在学校买的是这种梳子，这个用着贼难受，赶紧扔掉。这个的话就很舒服。这个手机支架终于到了，过几天给大家拍一个充电耳机。哇，这个好好用。明天只有两节课，太棒了！这个西瓜挺甜的，你看一下。